好，各位好，咱即马开始上课吼，大家请起立。今日各位请坐。按当前的最后一堂课哈，今天也辛苦一天了哈。但你那边看景就秀很多相片哈，他就轻松的看相片。我这堂课是讲台湾史哈，台湾史。虽然改成解码，但是抱歉，我的课有几个重点你们要注意。第一个，手机请关机哦，你只要一响，我马上就暂停，停到你全部弄好为止。但导演郎，你别做眼镜管我关完哈，这点基本的礼貌要懂。哦，我过去几啊改拢是这问题，啊，个上课的时候不要讲话。你要讲话，请到后面，后面有一个办公室，可以到里面讲话。啊，打瞌睡我不管，但是就是不要影响到别人上课。好、哦、的，起码我们上课一些勒毛嘛，哦，待会勒手哦。阿兰从这个小地方左手。啊，讲到台湾史哈、哦，你们要讲历史之前，咱都要知影一件代志。任何历史都有一个史观 （point of view） 观点。观点，任何你看历史一定要有一个观点，啊，每一个人都不同款观点，你有你的观点，我都有观点，美国有美国的观点，美国的印第安人有印第安人观点，虽然是同一个历史在走，但是随着你不同的人，他有不同的观点，啊、但是你的观点重不重要 ？Depends， 看你是谁，啊、有所谓的主流观点，有的不是主流观点，啊，有些观点可以影响历史，有的观点可以决定你的命运。但是，一旦有了观点之后，接下去你就会产生行为，你所有的行为跟着你的观点。所以，你过去如果以中国做观点，你今晚想讲你是中国人，你后代拢无去啊，你是台湾人诶，佛摩山诶，福尔摩沙人诶，你的观点那是徛在别人的立场来行为观点。好，我们第一章出来哈。所以我讲讲到史观有观点，但是大部分的史观。都 taint 这种东西叫做什么？就是被污染、哦、有些 contamination、哦、taint 就是有细菌会把你染掉。那被什么观点会被什么影响？这几个字 motive 动机会因为你的动机受你影响，你的观点随着你的动机、哦、你要看历史会随着你的动机，什么样的动机我不知道。但是咱过去咱的历史，咱台湾的你读的历史都是，还有什么动机？他是要殖民你的动机嘛？来写这个历史，跟你洗脑嘛？还有什么性罪？人的罪啦，他的罪明明是人是台，伊就把迄历史歪曲，甲讲个唔是他，跟他无关，啊不是落来把人辛苦顶管，那就是扭曲历史。这种史观就带这几个东西啊。第三个什么 self interest。跟个人利益有关系，台湾历史过去都被扭曲哦。所以咱基本上讲台湾史近景，咱头一步。有人讲史观有那么重要吗？当然重要啊！台湾人今天阿卡在家，明明法理都已经，明明法理都这么清楚了，大家还看不就是你的史观有问题嘛？你过去唔知啊，历史是有观点的。你唔知啊，史观会影响你的行为，影响你所有的动作。今麦看到啊，哈，但人今麦造不出来啊，都是你的史观去用限制掉的。人家用观念把你这人扣起来，你的家庭行为所有动作，拢去用伊的史观套住了。你有观念来得造不出来，套不出来，白掉的，缩掉的。我的呼吸啊，缩在中国人的文化里底，缩在伊的史观里底。政治操作史观，史观决定你的想啥做啥。政治是个代志做，愈来愈模糊。什么叫政治？都啥物件混弄混乱啊？法理是个物件做更加清楚，对吧？政治是操作，混水才可以摸鱼嘛。啊，把你弄得乌煞煞一尊，依照。从中获利嘛，但是你国家比国家法理到法庭上的时候，讲禁忌，
迄都无随在你去操弄啊，迄阵他什么事情都越来越清楚。所以法理让你清楚，政治操作让你模糊。所以还一阵人还惊街头嘛，一阵人还伫咧中华民国迄体系内底，搁伫遐想讲选举会当解救因，想讲抗议会当解救因，拢无法度啊。结果是什么？永远拢是安尼。所以史观真重要，咱重新来讲台湾历史。讲到台湾历史哦，咱过去听拢是什么郑成功啦、清朝啊，那是安尼。我等待道道啊，一行一行给你套开哦。来下一章 ，Give things their proper priority, then you can have the perspective。什么叫 perspective？ 你知影迄个，你有看迄个建筑物的图不？啊，有透视，有没有？透视你才知影讲哦，这个远哦，远有山，较近有建筑，搁较近有啥？一个透视法，有大有小，你才感觉讲，哎，这个就看清楚。啊，你如果没有透视法的话，你看没清楚啊。物件拢同款距离迄阵，啊 ，give things their proper priority， 就是给它适当的先后顺序的时候，你物件看就清楚。下一张，比如说，咱即摆看一张图，对吧？从清楚左上方一张，大中小，啊，随着近就大，中间就中间，较小就较远。当你有这观点的时候，你有 perspective， 你那个透视就看得很清楚，对不对？啊，什么时候怪怪的？那三个拢改坑变大，那阵就奇怪。较远买遐大，啊，较近买遐大，中远买遐大，你怎样弄？所以你看历史的观点，如果这样看的话，灰去啊，人会灰去啊 ，disoriented， 你搞不清楚什么是远，什么是近，分不出来。啊，过一款呢，这款是特别强调特定的历史。比如说，你可以讲台湾历史是什么？伊刚才搞几战呢？汉人怎么统治啊？过去荷兰人咩样做？西班牙人咩样做？大陆王国怎么回事？啊，过去台湾人来家六百年啊，啊，六万年历史什么都不见了。刚才讲你清朝底下，日本历史也不见了。更重要的是日本人在台湾做这么多建设，五十年的建设非常多过于他们一百年的建设呢，远超过呢。我带你一张一张相片给你看，给你做禁锢，哦，刻意的放大某些观点，所以我刚才讲嘛，因为个人的利益或他犯的罪，让你看不到其他部分，哦，你看不到，看不清楚。啊，各位，你看呢？哦，反正都是扭曲，扭曲之后你就没有所谓的透视，你看不清楚历史了。你有几人？哎，谁跟玲珑谁？台湾人都这样回忆啊，真正回忆啊。行空历史，而咱过去课本就是证明了，你课本来的多少部分是中国史，多少部分是台湾史？你台湾人呢？啊，你的地理大多少部分你在讲中国的地理？啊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啊，咱家己自己台湾人历史不知道，自己的地理不知道，啊，你用去背？过来下一章，我来讲啊，给什么样的东西我们要分类？什么叫做 priority 的时候，你有几个根据？那我大概给大家几个基本的根据哈。第一个，科学证据，这个有先后顺序哦。啊，撸丁管呢，表示它的可靠性、可信度撸管，撸为它越可以被忽略。丁管想物理性质，碳十四半衰期，化学性质，生物 DNA 位置、大小、量，这是科学证据没办法推翻的。黑块来做最基础的物件，再来历史资料，比如说。语言学、历史记载、文物掌握，你有学到物件啊？过去的确是没有错，有很多历史记载，下人写什么书，什么连战，连横写什么书，那东西个人观点的，那随在你编的故事嘞。但是你遇到历史证据的时候，都完蛋了。我举个例子，最近生物 DNA 发现出来了，狼队都要来。我等你导导讲起嘞，我先不讲那个好了，我讲碳十四半衰期。碳十四半衰期就是。有一个特性哈，它如果超过多少年半衰期过了之后，它的里面的原子数会减一半去。用这个来探测咱的考古来对物件的年代，啊，不然你唔知摕到最啊，这是我几千年以前的物件，你唔知，只有透过碳十四这个同位素去探测，再怎样讲，这物件物件年龄多久？啊，比如说化学性质，有些东西氧化多久以后会产生氧化的结果是什么？你就看黑就知嘛。所以你看到古董，你讲这几年。凊彩你讲讲，我摕来验一下就知啊，无得骗的。你讲我这是古董，要卖我这个，无碳十四给你测一下我就知啊。你骗不了人嘛，
顶管你甲你模仿讲哦，这是清朝啊，这是明朝的啊，是这是日本的出土的啊，这是英国都要偌久以前物件，骗不了人嘛。哦，啊，有些是什么？它的位置。好、哦，我再举个例子，比如说我挖到恐龙哦化石进这了。啊，你也当推论说那个年代就是恐龙的年代吗？不行呢，因为你跟他挖一捆呀，你不行说剩下地球的其他部分都是恐龙，所以这就是恐龙的世纪，不一定是这样，因为你挖到的点有关系啊，你这个位置还有量，你不能说我挖到这边这种东西量特别多的标记，这个时代都是这款东西，因为你挖到的地方那个区嘛，它的量特别多，可能别的地方你还没挖到，你还要冰河下面去挖，所以要各个地方，哦，用量来给它更正确的定位，这是科学证据的地方，用理性、用逻辑就可以知道了，哦。所以那时候生物 DNA， 人说人是高三遍的，就是人，这样不法度啊？为什么？你 DNA 拿出来嘛，怎么过去的？过不去啦 ，DNA 里面把你抽出来，那个人搞不好跟狗的距离搞不好比猴子还近呢。我不是这样说，我只是讲个例子。只是说人跟猴子变这个过去，所以以前都是假说嘛 ，hypothesis。我一直上次我就讲 hypothesis， thesis 跟 hypo 这两个字加在一起哈、哦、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就不讲太多英文。一个就是假说啊、哦，假说过去挖到这那个文化那个考古的东西哈、哦，在没有 DNA 没有这些科学证据之前，引动下先做假说。比如说啊，这柯林这段历史大概是这样子，所以他就要求证嘛，先有假说之后找证据再去辅助，还是把它推翻，推翻以后你再重新建一个新的假说，对吧？比如说你说汉景对要来啊，他就有假说，但是被推翻啊。比如说你现在 DNA 出来，你过去的假说都不成立了，验 DNA 上清楚哦，啊你过去讲的故事完全都推翻了。所以很多人讲哈，在考古学里面，差不多几分之几的资料都可以丢掉了。为什么？以前都是假说，因为科学证据跑出来了，这些就要靠边站了，对吧？所以历史资料会被它推翻掉的。啊，过来一下，资料分类、时间、空间、量，过来。这都是我今日要讲的哈。哎，下一章，我不讲太多些。你几岁？你是谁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在这里做什么？你就叫星期五吧。听有无？有没有看过《鲁滨孙漂流记》？有无？有个人举手，我知影一个。哦，知影哈。《鲁滨孙漂流记》去荒岛内底看到一个当地的大的人啊，头一届拄到啊，伊是欧洲人嘛啊，走去遐。我讲，你是什么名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哎、欸，你不觉得很好笑吗？应该是这个住在当地的人问你，你叫什么名字？跑来这边做什么才对啊？啊、倒过来问人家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不，你叫礼拜五好了。今天刚好礼拜五，你叫礼拜五，你叫星期五。《鲁滨孙漂流记》啦，就是讲几个西方人漂流到现在，那个地点没有清，它是一个小说。那它时间是1719年的一个小说，叫做《Robinson Crusoe》啊，《鲁滨孙漂流记》遇到一个人啊，他是第一个跟他沟通的人，他的一接两叠荒岛上，你在这上面所在嘛。他就开始认知四周围的环境，就碰到这个人，阿哥叫了一星期五。我跟你讲，台湾人叫什么名？你是台湾人吗？你认为你是台湾人？啊，台湾人的名是啥？台湾人，有人讲是台湾的，不是呢，那不是叫台湾的。我叫啥？佛摩萨，有人讲佛摩萨，嘛不是呢，那是波多加人叫咱叫福尔摩沙人呢。啊，福尔摩沙之人之前叫什么人？叫什么名字？我们以前就住在那边。我来讲，老板你今天的周先都来个家，啊，人叫什么名？无名啦，台湾人无名啦。你哪有名？我举个例子，那是我一个人住在家，我想怎都有名。我没有跟人家互动的时候，我为什么要一个名字？你跑到印第安人叫印第安人吗？不是呢，那是别人给叫出来呢。一到遐一阵来印第安人，那是一大个所在。啊，你来家，一叫印第安人，啊，印第安人突然有名字。以前印第安人只有那个部落形式，所以一个部落叫别的话，那个部落苏族还是什么族，那叫来叫去，那有人需要给人给外界人改水工，我叫的印第安人多爱家，不是很好笑吗？那是因为本来是住在那个地方的人受到外面侵犯的时候，啊，外面人叫你什么名，还是你老公人问你讲叫什么名，只有我一个人自给自足的说，我为什么要给自己取名字？不需要嘛，所以台湾本来无名，啊，
后来开始，因为葡萄牙人来叫做福尔摩沙，因为旧金山很了，咱叫做台湾。还了解不？所以你们在字列名啊、定完做文章啊，但那选名字啊，我个人是喜欢福尔摩沙啦 ，Formosa， 因为英文叫起来比较好听。啊，你讲台湾 Nice， 对吧？啊，不要叫做 Nice， 看起来较不像 Chinese， 对吧 ？Japanese， 那我有点，我觉得是有点歧视的味道了。但是你叫 Formosa、Omison， 你看美国人 American， 对吧？德国人叫 German， 对不对？法国叫 French。啊，侬较好听个名，啊，像那台湾那个台湾意思，不会 ，Formosa， 对吧 ？A N 嘛 ，Formosa 那么好听嘛，所以你家己更改个名不要紧，因为以后的世界是大家互动，你总是要一个名字嘛，啊，更改较好听嘛，好不好？啊，大家就不会为了这个被吵了老半天。我们叫 Formosa， 不要叫星期五啊。对啊，当我是唯一的存在的时候，我需要为自己取一个名字吗？不需要嘛，我得多爱家嘛，而且我比你来的久嘛。来下一张。哎，这有意思哦！我跟你讲，《国家地理》杂志哈，我跟你讲哈，咱今天讲哈，咱叠名进入叠加哈，只做几件事情，没有跟你讲情绪上的诉求，也不是理想上叫你去追求。Number， 我们只把历史上的证据 （document 文件证据）拿出来，就得出结论啦、啊。科学的证据啊，历史的事实啊，法理的论述啊，都是安内啊，今 hardcore 这种很硬的东西、啊。我需要你去发挥想象力，他只告诉你陈述事实，告诉你科学证据，答案就出来了。戴尔郎是谁就清清楚楚，还需要辩论吗？不用了啊。剩下那些人在自己想象嘛，搞得自己的史观想，哦，戴尔郎搞得被抖了，很难啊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是什么？根据 DNA 的变异找出人类迁徙的路径，因为最近哈、哦、在 DNA 研究上有很大的突破，所以你可以在很短时间来把你的 DNA 抽出来，知道你是谁。那人类的 DNA 在变化的过程中，有一阵子会产生一个变异细胞，然后你的列奥代啊，都会带着你这个变异细胞跟着他走，他不管嫁谁娶谁，他都会跟着跑。变异细胞啊，就 DNA 它那个顺序 TGCA 那几个字在变化的时候，它就几亿个资料在里面哦，你要修改变化，马上有记录，所以你可以追到你的祖先是从哪来。啊，那不这变异细胞表示它跟你是不同支的。岔出来的，所以都渐渐感染人类。这个国家地理杂志，这个在2005年开始做的一个案子，现在累积到说62万个样本，这个样本可能相当大哦，它是全球在抓样本的。全球人每几人分一几的 Q-tips 的棉花棒啊，在口腔的里面这样刮一下啊，上个一下啊，他马上用科学马上给拉出来，讲哦，你里面有几%的什么人，几%什么人啊，贵公哦。所有人类追到一个源头是哪里？非洲。那人类其实那祖先就非洲。欸，说的简单一点，先不要讲的 DNA 变异，光讲男生身上是 XY 染色体，女生是 XX 染色体。你的 Y 染色体从哪里来？不会从妈妈身上来嘛，只是从爸爸。所以你会有一个爸爸，爸爸的爸爸就一直追，追到最后人只有一个爸爸。所有世界上的人的 Y 染色体都从一个人身上出来。是不是很有趣？听不要紧啊，我就一直讲，触鼻哈，所以你起码狼都，你看南美洲都算不了啊哦，一开始你看，今早一阵离开非洲，走三条路线出去，有的走去亚哦，有一个欧，有一部分是留在非洲，有一个就叫澳洲，所以这个时间，咱台湾是这样 ，M174这条线，好、哦、对家 ，M174，非洲、埃及。哦，印度，啊，印尼，哦，啊，起来台湾、日本、韩国，在中原呢，所谓的那个那块土地上面呢，啊，这顶管来的人偌济款呢？你看 M30、M 什么、M122、M173、175、45，这种我赶快标起来。我们是纯种的，杂种是谁？中国人，因这是杂种，咱是纯的。咱是也周身，也叫咱周公。真的，数典忘祖是他们，不是我们。安尼要看未？我们是6万年前，一到3万年前才有一顶狼嘞。啊，你现在个无汉人嘞？现在无汉人，太多人在里面。你跟我讲汉人的 DNA 长什么样？你公案你定义出来，定义不出来。咱古早做诶血统来对就损嘞。
就损了 M 一七四啊，因为那时候没有跟外界互动嘛，你都多外界多来的老板尼嘛，就 M 一七四啊，就 DNA 啊，那你还讲什么？你搞编故事拢编编的啦，外公你不是汉人，过来跟他讲了，不是汉人，你叫做 M 一七四后代，多外界多一个老板尼啊，啊，咱的后代早一段日本的，我们还比他早呢，可能过了一万年以后跑日本，再过一万年跑到韩国，再回过来到中原地区，啊，该一定人看这嘛无叫中国界的所在，这几千五千呢，咱得讲几万年，你几千年几千年嘛要讲讲，那是因为那边人开始多了，变成文化上的强势，倒过来输出给我们，了解吧？我们是后来他又跑来，没有文化这个谎言，我都要讲史官他编的嘛，编的话，给你上黑杂波来的话，嘛没嘛不贵也是荷兰人给抓来呀、啊，我带你去把嘛黑故事愈看愈清楚。好啦，谁才是谁的祖先？谁才是纯种？对吧？好，那你们如果要继续弄的话，哈，这有一句话英文解答不是 ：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the one hidden in our DNA， 就是最伟大的历史书，其实记载在哪里？记载在我们血液来的 DNA 来的，我都骗你了，没办法编的嘛，这 DNA 骗不了人，你对都要来就很清清楚楚。下一章。哦，那个你叫什么名字？贵姓？佛摩萨史官。哦，卡扎人叫福尔摩沙嘛。是后来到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来台的时候，台湾的国籍名字叫台湾，所以摩亲的名叫啥？不叫台湾哦，不要弄错、哦。哎，歌手嘛，安尼嘛唔对哦。摩亲的名叫啥？摩名呢？家己好啦，咱替伊好啦，或者较好听的啦。哦，了解不？直到1950年代才叫台湾，卡扎叫做佛摩萨。啊，这我去编的，我们叫你上网去 Google 的有这资料啊。下一张，头脑越来越清楚啊。这过去国家地理杂志1920年的杂志哦，封面来底写啥 ？Formosa the beautiful， 迄阵就咱叫咱福尔摩沙啦。啊，迄阵的新闻 ，OK， 那时候美里高，伊讲讲美里高轰炸，啊，美国报纸来底写啥 ？Tons of explosives。For Formosa， 多少吨的爆炸物给你这个岛？就像呢，米里高跌炸台湾了，照片出来了，名字也出来，叫福尔摩沙。下一张，这是在旧金山合约，忽然 San Francisco 条约来对，那就想 Formosa 还有澎湖，后面一集澎湖，一种叫 Formosa 了。不是叫台湾啦，啊！你把奴隶的名字叫那么高兴做什么？会晓吧？今嘛知影不？叫 Formosa， 这岛葡萄牙人叫的。啊，搁较早啊，我经济咧较好听。下一章。所以呢，哦，啊，今嘛我得来讲一个故事啊。咱的人吼、哦、是600年前就来到台湾啦，咱的祖先。哦，但是。一个很残酷的事实哦，虽然你来久，不表示你可以继续在这岛上面。为什么？这很现实的问题嘛。印第安人在那边住多久了？阿北人来都个通敌啊。是啊，你血统找出来又怎么样？是什么理由让你生存？你要学会竞争啊。阿水里有他天花地天攻劫构树。什么叫生存在感？简妮娜谢罕达出席一尊，刚出生，阿姆加咖喱西郎，他透过怎么？来知道自己是谁，透过妈妈嘛，甲起灵嘛，巴多腰嘛，号嘛，啊妈妈这个笑爸啊欢喜，啊个人对吧？跟妈妈有互动 ，baby 是这样慢慢建构讲我是谁啊？我重不重要？我很重要，我好多哪家，我好多人搞我笑，对吧 ？baby 慢慢长大，一种存在感了嘛。啊，过来爸爸也进来了。啊，兄弟姐妹也进来搞人啊，整个家庭就慢慢建构，我就自信心就愈来愈强的，我的存在感，我这 sense of existence， 我存在这件事情很重要。啊，有强烈存在感的人会怎么样？竞争性就强，学习力也强，对吧？愈来愈学习力愈强，啊，就捌愈侪，也生存力愈强，愈强以后就资源拿得更多。啊，反过来讲，那这出时阵出问题，你那没安怎？我跟你说我过去时常去孤儿院里面、啊、我想说那样出席的时候你肚子要叫人追背你会觉得、欸、这是什么状况怎么会这样子不是这样子吧
哦，啊，无叫用零低。你是台湾人，啪！你是中国人，你是台湾人，啪！中国，这就是这个意思啊。我开始在形成我的认知的时候，我在确认我的认知的时候，我被否定，不仅否定，还换一个名字给你。他在外国讲，我去育幼院传你那，你那底下好多是这样。有些我传进的育幼院的小朋友啊，有的都每一次我准备吃的玩的给他来的时候啊，就有几个是唱的多阿卡不爱出来，是吃到东西，但是都就不爱出来。啊，个就，就当做我不存在好了，就当做我把敌人击败了。阿内娜、艾冠妮娜都是受虐儿，从小就是被虐待的小孩子，所以他很低的存在感，很低啊。他不希望他的存在被人家认识，哎，都是受虐儿啊。台湾人都是受虐儿了、啊。你有很清楚的 identity， 你自己是谁很清楚，可是被人家否定，在形成或长大过程当中被否定，不断的否定，顾起来你都唱起来，我谁都不是，我拿假的货。台湾人就可怜的，你知不？唔知吼，第三代啦，当然嘛唔知，第三代了啊？为什么这样？你家己是选择了吗？不是嘛？因为你战败了，但战败了，造几番遭遇了，哎，所以呢，但是我生存的存在感，我继续讲去，慢慢变较大。比如说，我存在感慢慢多了以后，变成部落形式的存在感。比如这个部落里的人都很强，哦，存在感都很强，说跟另外一个部落开始求爬。相对比较强的就赢过了嘛，对吧？他们在争什么？争土地啦，争水的资源嘛，争生存的资源嘛。啊，越强就越强嘛，因为我给你打败了，你的东西就比我的，你就来赶走嘛，啊，不就来拢抬了了嘛，对不对？这就是生存的竞争嘛，部落对部落嘛。啊，部落越来越给越多，比如说讲小的国家嘛，小的国家越就够爬嘛。啊，越爬越变成大的国家，看到日本的内底啊，是中国啊，是澳洲，拢嘛是小的 kingdom。国王国在那边打来打去，然后最后什么变大国？大国像美利坚合众国叫大国嘛，像英国联邦联嘛，联合国嘛，这种嘛几啊国合作会嘛，就大嘛，大个你唔敢个怕，唔敢个卡。哎，讲到这个就有趣哦，待会我提醒我怕忘记哦。所以个人、群体、部落、王国、大国、联邦、邦国协，那都是生存竞争的残酷本质。什么残酷本质？看在部落跟部落台中啊，跟对方欸、其实都全部杀掉呢。我杀了你的部落，改用中台呢。但叫来刚问，哎、欸，安尼唔对呢？中台阿伯迄土地是啥物去征走，还是需要人嘛？所以学巧啊嘛，他巧也要跟我斗诶，跟我学拍诶，还是讲有迄能力跟我拍，我先台嘛。啊，恁的老弱妇孺拢该老诶，继续跟我征走到田里面去耕作，对吧？我都该利用，迄款人叫资源回收人，咱台湾人都资源回收人。中台无啊，无多啊，恁继续留着，替我尽责，时间到，钱收来，抽税，抽到转来，对不？恁台湾人讲起来真戆嘞，每一次说脑干部也讲啊，申请国赔，国赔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大家赔的意思啊。你们还戆啊？你以为有一个国家来赔你哦、喔？无啦，迄钱嘛是对你的辛苦提来啦，最后国赔就是大家赔啦。啊，你们就够过来得叫人真戆嘛？台湾人都喜欢那样，他就一直玩你啊！香港也是这样的，本来是英国殖民地啊，啊，你就建立一个制度，改去经营经济啊，探井这些钱，然后时间搞抽个税，总督来收个提到等下就提等下。今晚往中国，所以中国提手头一阵的讲，虎照跳，马照跑。为什么？啊，你都资源回收了，你就做你该做的事情啊！啊，今晚最近中国，你都要叫你家己是中国人，哦，佮跳起，袂赴啊啦！他跳都招英国了，移民到加拿大去了啦，剩下都是没有竞争力的人才会留在香港了。啊，时间到了你就消失掉了，都是安尼啊。他竞争什么？啊，既然香港人够高海，够被招来台湾，那边抗议不成，还想移民来台湾？过去台湾人都收机关笨手呢，流亡人士都来台湾呢，搞什么东西啊？生存竞争手法。人各有异，巧妙各有不同。生存机会由认同的群体生存条件决定。欸，台湾真正有认同的问题哦。你若认同汉人哦，还是中国人哦，今麦真惨嘞。欸，第一名你不去认，第二名不去认，被认为末流的国家，欸，就奇怪嘞。就我就其他不要讲，光就在生存的角度上，你也要选个强的去认啊。
在这世界上第一名是美国，第二名是日本啊！你不去认他，你讲我是中国人，还是贵溪人跟你说了啊？你今麦给我把它当作是真的，还在抱着这个中国大腿，当然真的哈、哦！我跟你讲，你还在选中国的话，连天使都会为你哭泣哦！啊，连天使都看不下来，会替你哭泣哦！你那可怜个这款程度，台湾人的继续人讲家己是中国人，真的，还是救袂回来。放弃他了。下一章，所以你生人就以下一理来决定归属，真侪人啊，要找归属感啊，对吧？你认为你都，我跟你讲，你 DNA 都不是嘛？哦，有的人为了 DNA 同一个种族啊，血统、语言，有的人居然用语言来决定他认同的方向，替他牺牲，替他打仗，干我合理？我拢讲霍建伟了，拢讲台湾伟啊，所以人为这个打仗啊。告人为语言而打仗，我呢都是为了生存在打仗。有没有为宗教？有啊，回教国家他不管什么，你只要对抗他的宗教，他就为那个跟你拼死拼活。我现在讲说，人为了什么理由来争夺他的生存权，来修怕，该让修台，台湾人为着啥？有的人为文化，我们在社里面咔嚓，贵啊，带入中国来，是吗？该让人家骗你的故事，你把它当作是你的新珠白。拿到你命根子在那边维护着，到过未来中一切都是空的时候，我就没有个 hungry 啊！我为什么前面跟你讲那一大段道理，都、就是要把台湾人有一个正确的史观，把你从过去被人家控制底下掏拔出来嘛，脱离人家的这个锁链嘛，你用拔掉嘛，拔个头脑嘛，拔个手，拔个脚嘛。你是奴隶嘛？我给你掏拔出来嘛？用过什么？用证据嘛？用事实嘛？用法理嘛？跟台湾人救出来嘛？救出来嘛？啊！历史因为观点不同，国籍。哎，那时候就问一个有趣的事情哦。日本人到了美国之后，二次世界大战在打日本的时候，日本叠鼻狗，日本人要为谁打仗？哦啊！那时候美国人就不相信日本人，把日本人关在 concentration。就是集中营里面的，不让他打，因为不相信他。啊，台湾人基本上被围着枪爬。下一张，哎、欸，拍的再下一张。所以哈、哦，我今天要跟你讲哦，在时间上要拉长你的史观，从过去跟你讲了一节，我今晚要纠等，纠了六万年。从空间上，我要从不同角度跟你讲。从生存的角度决定你观察的角度，台湾人被挖落去啦，你希望有下一代啦，所以你要修正你的观点，不要跪给一个死抱的过去中国流亡政府，给你嘎那套的史观，继续给他烂屌屌的，台湾人的死就惨了，会没去啦，你会不见啦，根本没有台湾人这件事情，会没去啦，你都必丢功劳啊，哪有台湾人这件事情。虽然你的 DNA 在，但是因为你错误的认知，也造成你的下一代都不见。那基本都是啊，那下一代你问你下面长，他们都认为自己是中国人，很厉害呢。啊，只会讲北京话嘞，北京语嘞。那你下一代你那边安尼嘞？啊，好在哦，好在法理出来，找淘宝机会呢。啊，你是中国人是，在路上的龟呢？那早晚海来的，那是海里面的生物呢，或是海龟呢？啊，四面环海呢，啊，一大堆陆军想，因为是陆龟造来台湾，想要训练一大堆陆军，笑的嘛，因为是陆地观点嘛，那是海洋观点呢，我们四面环海，那是岛呢，啊，那个观点想到拢去西个边呢，惊水去啊，啊，唔爱待在海边啊，这是咱成长的所在，海是我们很习惯的地方呢，那个观点去改，所以在边都安尼啊。起码我跟你讲这了，你已经不可能再从贵体观点来看待解。下一章，我独角公资源回收人记忆是短暂的哈，以后这个再讲。下一章，啊、哦，这个送给赏鸭人士，去看那黄色小鸭人。我有你一句话啊、哦，我念给大家听：生来为奴隶的人，没有过去，未来也被掌握在主人手中。当然没有史观啦、啊，更不需要传承，因为
没有什么好引以为傲、值得纪念的事。奴隶人无法都计划未来，连抬起头来都不敢的奴隶，因为逃累累嘛，做奴隶那刚逃阿克看人，唔敢。如何往前看？你都无法躲啊，因为眼前的一口饭就是活下去的理由。所以台湾人奴隶们总是告诫他后代说：“会当食上实在啦。”迄种有台湾人上爱讲的话，有他食上实在啊，有他好过上实在啊，对不？台湾人就爱讲这句话嘛，对不？小心，如果把他面前摆的那一碗馊饭喷啊，哈，铁灶的话啊，换成一盘龙虾海鲜开胃菜，加上一瓶香槟酒，他会拼着老命冲过来咬断你的手。倒过来呢，你要有好料，伊家己去加呢。这就即马台湾人啊，你若讲我要甲你讨把出来，要互你过更加高尚的日子，伊家己加，把你拖住啊。迄就是安尼啊，你奴隶当习惯了嘛。我把他让你当主人，让你自由人，你不要都过自由人的生活嘛。你要过几个门，过叠连连连啊，过回过来攻击我们。你有理性有思考的人，你怎样让法律是对的哦？是唯一会当救台湾的人的一条路咯。你还搁底下骂骂什么东西？你就是奴隶成性的人嘛，是在你骨子里，在你血液里面嘛。希望能够放弃，一旦来接了，那不赶快，你讨论已经清楚了。下一章，再下一章，我不讲那么多了。今天真的时间有限。最近发生一件事情，西班牙国家法院19号根据普遍管辖权原则，对中国前国家主席江泽民、前国务院总理李鹏等5名中国前任高官发出逮捕令，理由是这个人涉嫌对西藏犯下种族灭绝等罪行。这个使得江泽民等人若走访国外，可能遭到逮捕。哦，您知道这消息的举手。哦，然后放下。你知道这意思吗？你已经违反所有人类基本的价值观。你对台湾人做的事情，过去对台湾人都一样，要灭绝台湾人。你大量的中国人来到台湾，给他染，这都是灭绝台湾人。你现在还在用各种什么福茂无为博，刷起大堆中国人来台湾，就是要灭绝我们。给他染嘛，他人他多的是人嘛，你被稀释掉了，你已经没有你的人了。一方面血统，他从文化方面也改掉，让你不知道有台湾人这件事情呢。从各方面呢，从血统上面。高沙族人口下降嘞，你敢知？这东西以后要拿这个去控诉他们的最好的证据哦。先说咱的人口减少，咱高沙族人先说变少个。我看到你淡水头坐迄阵，对面有什么茶室啦？茶室来对很多小姐陪客啦。啊，陪客大部分都是什么？都是我们高沙族的妇女同胞嘞，比例很高嘞。几乎高雄嘞，高雄嘞，啊！你后台去哦，啊！你找他，你难道没有感觉吗？就最支持国民党的，居然是你们高沙族的人，西中啊！人家你灭族，你还不知道，还西中去挖国民党，你实在吼，是伊根本就不是高沙族，伊一半啊！伊那算作是，卖讲到伊，讲到伊，我又有气了。所以呢，中国官员则强硬回呛：“哪个国家受理此事，将是自取其辱，有胆就来吧。”这句话不像是一个国家共的话呢，这好像是流氓团体呢，做歹代志了，讲好大你又来，好大你又搞你啊，对不？这怎么像是一个像样的国家讲的话呢？啊，有胆就来吧。这你共的话呢？我来讲哈，西班牙代表什么？西班牙代表欧盟啊，整个欧洲国家啦。西班牙只是其中一个了。我念一段哈，根据欧洲联盟条约、欧洲共同体这些哈，它里面刑事案件的警察合作跟司法合作，所以法院的如果判下来的话，整个欧盟都要一样比照办理。哦，中国的这些高官你要小心了哈，不要随便出国，不要到欧洲去。我们是按照所有人类基本的人权日内瓦公约来决定对你做这件事情。过去日本他们说联合国给他判罪的时候是什么战争罪嘛，是处于绞刑嘛。你犯了那个违反人性的事情的时候，对所有人类有危害的事情的时候，所以战争只能杀军人，不能杀平民百姓，知道吗？
你搞这样，你袂使叫我去做兵嘞。你搞这样，袂使叫我去买武器嘞。你搞这样，你袂使改我语言嘞。你搞这样，你袂使改我身份嘞。国籍拢搞改呢，中改呢，文化教育拢搞改呢。今麦国得考起，还加增加国这北京话的课程比例。较早恁国所做拢这种试汉人的心嘛？对啊，都该改啊，把你消灭掉哎、欸，知道吗？高加族里面血统那么纯，卖我别拦好不好？不要随便混哎、欸。下一张。那时候日本占领台湾的时候，做了一件事情，他已经懵逼狗，接收在面上，因为那是挂黑天龙灾嘛哈，清朝大清给台湾挂大日本帝国的皇皇帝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左半边是他的，右半边不是他，那他要怎么办？就请美国来，就问他说啊，那边怎么？因为你过去有对付印第安的经验嘛，啊，你们是什么理由把他们征服？啊，美国就跟他讲，他们是部落形式，还不是一个国家形式，所以你就把他征服下来。啊！人讲开十年，这个台湾的高砂族，不是到高砂族较强嘞，是伊唔敢用上激烈的手段来把你高砂族毁掉了。日本人是很小心的做，我待会给你们看照片哦。他是一步一步的理藩政策。下一张，这就是咱的历史观。我做了一个图，二十万年人类，六万年来到台湾，这是一万年的比例，一万年在这里占这么多。这是一千年的比例，占这么多，所以今晚U N A， 1624年西班牙荷兰占台湾，1683年东宁王国就是你们所谓的郑成功了。为什么这么小？我带你回去看地图。再来大清帝国200多年，日本大日本帝国118年，是从1895年到现在，中间是美国在占领，所以我还围一个细的线。下一张。他物危机啊、哦，我先不讲那危机了哈、哦。明郑王朝势力范围到多大？到时候你看你有灾哈、哦。清朝号称他在台湾建省，做了什么东西？支那人眼中的台湾人是什么？李准跟台湾哥三年一小反，五年一大反，为什么反？你不要砥砺啊，你给我海啊，你在剥削我、啊，我当然跟你反啊，就这么简单啊。大概比较日本是怎么讲台湾的哈、哦。下一张，对啊。清朝时阵的地图啊，是安尼啊。我真正去记清朝时候地图、啊，清朝时的地图啊，明郑时期叠加啦，也势力范围安尼啦，就叫占领台湾了，是不是很好笑？干安尼啦，明郑啊，郑成功啊，明朝安尼尔啊，啊你就讲占台湾，台湾遐大地嘞，因为势力根本还过不了这个河，这边有大渡王国嘞，这边是什么？荷兰嘞，西班牙，1626年。看清楚哈，所以你过去咱历史都叫扭曲嘛。你刚才讲迄阵的一大堆的有的没有的故事，我你感觉讲这历史都是安尼，唔是安尼呢？我从大小上给你看，我从时间点上拉长给你看，你对历史的史观就有正确的观点，对吧？是不是越看越清楚？阿内也要看呗，会看历史了吗？大都王国那时候有一个问号哈，就是过去叠加都系北部做人。部落越建越大，变成几乎是一个王国，还来都有上大的国王底下，所以荷兰人往北打打不过，到遐都点起啊，顶管要来嘛，到遐拢不行了。那边有个大王国在那边，下一个，但历史上咱今晚我这记载有一个问题哈，那以后慢慢把考古会把它抓出来，我们 DNA 都正确。现在哈，我先不看这个地方，嘿，好，下一章我们先看一下，待会再回来这个日记哈，大日本帝国观，下一章。好，来台湾统治50年是日本人，日本人对台湾19人的总统，我们来看他在台湾做什么事情。我念给你们听，你们光听就知道很吓人。第一个，明治28年1895年，第一代总督华山之计，军政转民政，领台善后，租税减免预告，地方官制委任立法制度确立，台湾总督府评议会创始，司法制度建立，地方法院、副省法院、高等法那个三级制啊。警察制度理藩政策，理藩政策待会让你看相片哦。理藩一下，迄阵呢，咱的高砂族拢会出草，甲人偷剁起来。待会给你看相片哈、哦。医院设置，阿片制度，阿片就是鸦片呐、啊。他鸦片制度不是他要从中获利，他是要慢慢把鸦片这件事情从台湾人的身上根绝掉。所以一开始他就统一管理，然后
慢慢给你分配、配给、专卖，然后最后消失掉。哦，教育制度由变电信设置，定期航路开始，度量衡改正。哦，财政金融制度税制，大阪中立银行开始进出，你不能银行开始进出给他，那时候要很多资金哦。1895年锦鲤做下这台机。1896年，台湾总督府临时法院成立哦，地租规则实施，政治犯临时法院 ，OK， 你去台哦，政治犯临时法院，台湾公益制度开始，国语学校预备，第三代乃木希典那个将军哈、哦，明治29年三段警备法，阿片渐进，渐进就是逐渐禁止制度，专卖嘛，教育制度扩充，民事诉讼调停，医院设置，台湾伸张条。归制定，新高山那时候玉山叫新高山，然后那时候受到总督颁授勋章，有1000多名台湾人简要传记出来，他会编一本书来讲这个事，日治时代有军政管理时期到这种，再来第四代儿元太郎，其实主要是后藤新平，就是后来我们讲后藤新平的时候，因为他是将军嘛，主要是将军，他来台湾也没有多少次，警察及司狱官养成机关设置，保甲制度实施，土地水利事业地级调查，大小租权地方制规则制定，基隆及高雄主港那时候开始盖高雄港跟基隆港，全岛道路铁路建设那时候开始，铁路轨道的铁路，福利医院时间设置，总督府医学校那时候要医院当然要医生啊，对，医学校出来了，台湾银行创立，台湾银行财政20年计划，它是有计划在执行了，财政独立计划就是慢慢它会脱离日本那边供应我们资金，台湾这边自给自足，财力上面自给自足哈。命预定在38年完成哈，明治38年，离灾救助基金公布实施，祭祀工业设立，残族废止。卡扎把卡你看，我们这新很多新一代不知道，卡扎我阿妈把卡啦，阿维郎是阿祖把卡啦，你就知道我的年纪了。糖业政策确立。台湾神社创建，学校准备，台湾教育会设立，鸦片解禁政策确立，卫生设施，樟脑炎烟草专卖，匪徒镇定里番事业，番地番族调查，南支文化设施补助，南支日本台湾籍民学校户口的下一章，里番事业5年讨伐、哦、第五代总督农会设立，内地人农业移民事业开始，都是日本人开始把他的 know how、哦，就移民到台湾来，顺便把他农业种植的那些技术都带来。台北市街道下水道设置，我看到吧？啊，1906年台北市做下水道，1906啊，纵贯线全通哎，龟泥溪干纵贯线全通哎。后来日本的天皇那个楚皇来台湾是坐火车呢，对，把这个冰冻呢。纵贯线是因创的啦，不是？你们都教育都无教一地哦。中央研究所开设，有化学部、卫生所部。阿里山开采造林试验，他不是只有开采哦。你要丑化的教育都说他们来开采台湾送到日本，可是他有造林哦。你如果知道日本的造林哦，这不是只有在台湾这样子哦。他在台以前日本的所有的岛都这样啊。日本最南有一个雅库西马岛，那时候就已经在做这种事情了。我以后再有空再讲那些细节。产业组合规则公布实施啊，博物馆开设，图书馆设立。松山疗养所，今嘛你带熊山两个怎样哈？有肺结核，松山疗养所哈。1915年，同北市的西来恩心脏事件，劝业共进会哈，就是有点像商业那个什么哈。总督府竣工，宗教调查，宜兰县、屏东县起工，那时候开始以铁路开始这边哈，商品陈列馆就商面开始，厦门博爱医院 A 门呢，开开那边呢。台湾台电出来啊，1918年啊，日月潭水利电气事业计划，这东西几年呢？他那时候为什么要计划？就是钱资金要到位，技术到位，而且之前要做所有的调查呢。如果这日月潭做起来，会发生什么事呢？学校体系化，教育令公布实施，设立华南银行、台北高等商业、台北商专啊、哦，广东福州博爱医院，另外。南洋仓库株式会社，纵贯铁道中部海岸线开通。1919年，田健治郎那时候就是皇太子殿下就来台湾了哈。
一视同仁同化政策内地延长，一视同仁的没有再分台湾及本，一视同仁，教育也一样，什么都一样。内地延长主义，台湾教育令实施公布，差别教育废除，共学制实施，嘉南大郡启工，地方自治制度确立，第一回国事调查实施，农业仓库设置户籍令，胎刑废止，胎刑啊。哦，怎样啊？总督府评议会议官制实施，中央研究所各实验所统合，学校组织制改名，高等学校设立，里面有寻常科分为四年跟三年。台湾史编纂，皇太子殿下台湾行赐高正名。这里有一段故事啊，皇太子殿下来台湾的时候哦，近景就台湾那个日本国内就有一些反对意见，讲那边就乱，那来这两栋不好哈，你买来看。结果我们就看他的日记，回到刚才前两页之前来拍谁哈？帮我回到前两页那个田健治郎日记来对，我就把田健治郎的日记抓出来给你们看哈，这一部分。那时候一直他来每一天写日记哦。早上微雨哈，1月13号登厅，铃木连队长伴随新的英国住在武官陆军大卫这个人来礼访，高木有志来诉说对制糖工业电器应用之见，应用浙博的其甘加坡来做抓的吊桥经过，哦，法院院长、法务部长来诉说匪徒惩罚令跟刑法骚扰罪的关系，哦，这些作者总督拢爱宅啊宅机哦，世界思潮社来后 ，OK， 知德二同井丑太郎技师来报告嘉南大郡工程进行的状况哈，阐述台湾电力台电善后处分之大藏省易进行经过哈，工业银行的资金哦，要靠工业银行的资金，台湾学生。林伯可来述本期中学毕业入学福冈高校文科之事，欸，总督委，欸，也会来听一些哈，加尼娜公仪要去日本读这些代志，啊，留一些时间来听他讲。所以你可以看到硬的部分、软的部分、人性的部分。我带你好来看很多照片哈。台湾思想之恶化，盖系在东京学生辈，在台不过数人。黑斗西哈，黑准狼。甲日本天皇讲，卖来台湾啦，迄就乱嘞，甲你换啦。结果总督伊来底日记唔是安尼写，伊讲迄阵人拢是去日本读册回来迄阵，受到社会主义影响的那一群人，人数无几个啦，免太在乎啦。所以呢，特丹在多少请社会主义二，有没有？未到危险之程度，一般人民及其忠实顺良，感一视同仁圣恩，绝无危险之余。就是讲列当来啦。但杜家看哈，在清朝眼中看台湾像三年一小反，五年一大反，对不对？但是日本总督把旧来对台湾狼一下，一般人民极其忠实顺良，敢一视同仁圣恩。那日本总督对台湾狼的看法是安尼，完全不一样哎。一个是讲台湾狼就好呀，啊，一个是讲哇，只干这病这患，因为你不要抵力呀，啊，台湾和日本人通敌了就好呀，所以我说。抗日分子在抗什么啊？我待会来看很多照片哦。啊，再下一张，再挑一个，再挑一个。后来大政有没有？铁道改良公布时，自由港设置，然后台北地大创设的台大哦，台湾美术展览会哦，美术的哦，艺术案青果合作社嘛出来哦，米总改良蓬莱米奖励哦，哦，东部开发调查，东部铁道全通。哎，我来讲。中钢啦、中船啦、中油啊，拢是日本人时代的物件，不是因去创的咧，伊来才接受，甲你灌的中国迄名咧，所以你袂使阁改名，但最变要甲人改名，笑死人。迄本来是日本来的日产的，哦，你慢慢要知道这些事情。台湾银行就基，台北帝国大学设立开学，建工实施创建。来，桃园大郡的新设，桃园大郡哦，宜兰浊水溪工程，日月潭事业资金到位都开始走啊。日月潭事业地租调查，嘉南大郡完工哦。雾社事件，警政们，乐生院设立，成大那时候也设立了。下一张 ，OK， 台北放送局就是广播电台啊。啊，苏澳花莲港间道路完工，花莲港主港工程，大台北地区计划，糖业事业场。共分法的不能跟台湾男人结婚。日月潭，抱歉，日月潭水利开发完成，嗯，番人政策
还有选举，还有什么台北飞行场机场啊？哦，你慢慢看，拓殖社会社论，商工会议所公布实施，政府府政调查开催，税制整理听制施行，新高港、台中港主港工程开始 ，OK， 改姓名奖励，临时教育。义务教育18年度实施，3所公立国立公园指定，就是大屯山、赤高山、太鲁阁、新高山的国家公园出来，米谷移除管制，热带医学研究所、农业试验所、新竹州、台中州镇，那时候新店把地当赈灾哈，还有我就不讲18、19度，下一个，所以我可以整理一个简单的图表，对西方国家来讲，以前是马街了哈。宣教对象殖民啊，军事、商业、宗教，他来这边就组成通商代办、医院、学校、军事，然后红毛城啊，下面给哈啊，来当军人、商人、传教士嘛，啊，对中国来讲是边陲、是化外、是蛮夷嘛，对吧？啊，他是政治抵抗西方的战略位置嘛，组成盖庙收税嘛，因为台湾都做这嘛，起城嘛、起庙嘛，给你收钱嘛，哦，中国历代流亡人士来台湾，东西几万人。啊，基本来讲是生存的命脉，是南进的根据地，军事、商业、宗教、皇民化政策、长期国土延伸计划，来是军人、政治家、统治者、皇族通婚、农夫。下一张，中国社会混不下失败者，明朝、清朝流亡部队，今麦香港难民们都被来啊，按今麦想垃圾桶要。下一张，再下一张，我们跳几张好了。我现在先看照片啦，我让大家看一下照片。我们跳到照片的地方给大家看。我半个小时的照片，我有100多张。那阵呢，1895年那阵呢，啊，清朝人拢起庙起城，城门呐，拢这款呢，先做这款呢。下一张，好，1800多少年那阵呢，台湾。下一张，安尼啦，拢起下，来下一张。这是马街来台湾传教，比日本1890年个十年进前台湾一个，一个叫做旅馆，它叫皇后旅馆。马街刚来第一天晚上就住这里，听说被臭虫咬到都困不起。下一张，天妈开啦，那个大胡子外国人叠加。下一张，要帮男追击。哦，那时候当然黑牙齿这些还干，平均年龄35岁哦，35岁啦。人的平均寿命35岁了，啊，你就知哦，以前台湾平均寿命30岁，真紧就翘起了，就短命，基本上给人盖就这。啊，下一张，哦，这里石油有关于什么中国石油公司改名，什么台湾中油公司，这美国反对啊，都、就是因为这本来是，你看本来是日本的三菱重工株式会社，拢是日本人的日产的，哦，啊，你别讲盖。帝国石油株式会社，日本海军第六燃料厂，下次再跟你们讲很多资料。来下一张，来下一张，我们看照片好不好？我待会会很多有趣的照片哦，让导导看。这是喀扎西乡从到那时候来台湾，你那时候是什么？我上面有写什么东西，给你念一下。牡丹社，牡丹社事件之后，西乡重道。来下一张，我还讲哦，这张照片你看起来没什么哈，就是让你勾刷作为民谍快乐的情况哈，好像快乐哈，但是我讲你会吓一跳，一群人谍跳舞对吧？对吧？有小朋友在这边对不对？很快乐对不对？来对吧？就不能谍来对垮，啊，这手抓一下，对哦，哎、欸，你看像在像讲。对啊，对啊，人头啊，人头啊，哦，对啊，出错，因为爹庆祝的时候，俩人头爹哎跳舞，真的啊，我们真的有高沙族的同胞，就一看就知道，这种人头呢，来下一张。所以那时候日本人针对出草这件事情呢，他们要理范，就说哎别再关了，下一张，这是下一张，哦。那这个就是跟他讲，后来这是顺服的啦，就说愿意改的人，日本人就是那时候有一个将军叫什么？他上面写名字叫什么？铃木大佐。哦，铃木大佐，还讲你别再给我搞人抬头哦，
哦，那时候日本人在这边被逃，躲起来差不多300多个人，360几个人。他那个边南边部周围，给用台杀青杀细青狼一套，给用躲起来。哦，下一章啊，他跟他讲说，你不可以再这样子哦。啊，这是刚从那个北部登陆台湾的时候，我上面有没有写？有没有写任何东西？没有吗？这个有没有写？北白川宫。哦，北白川，那个将军。 皇族来台湾攻占台湾的时候，刚从北部登陆，什么澳迪奥是吧？迪奥那个地方登陆的时候，来下一张。哎、欸，好漂亮的女生哦、喔！我们高沙族的，那时候在1919、1920年的时候，好漂亮的一对姐妹。你看手上还拿花。哦，来下一张，这一下，看我不？ 槟榔西施啦，吓<笑>死你！我跟你讲，槟榔西施啊，那个时代的槟榔西施，一吹碟啵崩了啊！家里卖槟榔啊，一准的台湾人，日本人打来一准台湾人是安内啦。那时候槟榔西施在卖槟榔啊，今天槟榔西施啊，下一张，这里我要扯的槟榔西施的照片给你们看。那时候日本人来的时候，那时候做飞行的那个表演啊，他第八联队哦，空军在台湾第八联队，来下一张。 啊，这个是那时候占领那个菲律宾首都叫什么马尼拉。那时候啊，他们台湾我们这边在庆祝啊，小孩子跑到街上去庆祝。下一张，我现在有点跳照片了，我说明这是高雄港。下一张，这个是高雄港那个上面照下来是那个我上面有写什么？他应该是写那个高雄的那个叫什么运河，高雄运河。 出来收在，哎、欸，来下一张，啊，这是那时候幼稚园的园游会，1920年呢，日本人，你们不要看这张照片了、啊，我都给你们找到那个时候，1920年、30年的台湾呢、啊，是这个样子的，有园游会哦，你看还有弄帐篷，下面还有弄卖一些吃的，小朋友在推轮胎，你们看有基业的小朋友在穿，都有制服的哦，一起就。 就先进来，然后下一张，我慢慢跟你越看越离谱。那时候台湾军，台湾军，下一张，啊，那时候体检，昭和20年1月征兵驻，好，下一张，那时候，义勇军就是除了正规部队以外的义勇军，在田里面耕作，有些农夫就也去加入义勇军，好，来下一张，好，那时候这个是在广东的样子，他们准备要。 部队就送到前面去，然后下一张，一阵台湾军啊，啊，这在台北的那个神社，台湾人去行下拜的时候，来下一张，他在屏东的部队，好、哦，下一张，好、哦，我们的军乐队，那阵台湾的军乐队，下一张，这是天皇来到高雄寿山。 高雄寿山的时候照片，下一张，一阵的建设已经下呢吼，这边是海军列队，左边是陆军列队，天皇过去，下一张，天皇后面是外国的武官，有苏俄的，有美国的，都不一样，哦，下一张，一阵来台湾，啊，这我这几张都没有写嘛吼，下一张，这台中公园，你想讲迄当时去，迄阵日本时代去好，就那么前卫的造型就出来了。 来下一张，台中州厅台中啦，哦，台中州的台中办公厅，哦，下一张，啊，州厅从另外角度看，前面是邮局，哦，它、啊、这边是几个主要干道，来下，你看那时候车子，狼，来下一张，这都压力大，右方位。 台中叫台中人无？台中人无？有没有？没有啊！台中州没有人来上课、喔。哎、欸，台中的绿川呐、啊，绿川西街吧，绿川，看在遐水的地方，好像欧洲的那个花园一样。台中的绿川、啊，像变个乱七八糟了。来下一张，三线路一下，有桥啊，有快速。 中间是走汽车啊，边啊是小路沙沙路，阿个桥啊，那时候是很高级的哈、哦。下一张，
啊，这是台湾迄阵日本海军入来入港之后办 party， 你看吃西式的餐点，哦，在台中港的时候，哦，来下一张，吃完全西式 western 的，我在神社下一张，我现在开始有写的时候，你就帮我念好不好？那个。我如果有写那个 title， 你就帮我念出来。有些是有写，好，再下一张没有写就算了。这里没有写吗？奇怪，下一张就一直看到有写的时候就开始念好了。啊，这怎样？这没写，在台南车站，台南车站嘛。哦，头一次看到哈，下一张还是这样子哦。啊，这领口里不要款都改水机嘞，糖厂那时候叫做机械化，不是用人啦。机械化设备啊，差点啊，引进的 pump 修干净，1920几年就已经机械化了啦。下一张啊，这是我上面写什么？糖厂吗？应该是，对，应该是糖厂。从上面往下空照图哦。下一张，这是给人家严家那个金瓜石那边开采的。工厂，1920几年，好，下一张。啊，这是江南大郡发包的时候的照片，江南大郡发包的时候的照片，开始水泥到位啦，资金到位就开始走。下一张，叫我下吧，不，下一张，就你就一直走到有开始有解说的时候，来再下一张，这也是神社，来下一张，这个哈，下面是嘎喱呀，这是。嘉义的水源地对定感去不去？哦，他们水源地工程就做到那地方。啊，不要嘉义市的起来啊！啊，下一张。哦，这有意思哦。等一下，这都要一张。叫嘉义人不？要去？我嘉农，嘉农那时候嘉农打到日本甲子园拿冠军。哎，对，太荣幸了，对吗？那个亚球呢，很有名的农林学校。嘉农昭和五年，嘉农，来下一张。哦，那时候阿里山神木，阿哥爹，一准阿哥爹，来下一张。这里是哪里？我上面没写，下一张。下一张，快，应该是台中啦，后面应该是台中车站了。来下一张，这里是台中车站嘛，对不对？对哈，哎呦哎，有人记啊，没错，哎，来下一张。我家哈有收集到每一个车站的照片，假都好啊，你就证明台湾那时候什么建设，做对好哩，叹为观止啊。下一张，这都假记人啊，假都一样，你们有那展亚郎，这就不得了，这都一样。啊？那是欧洲啊，不是欧洲啦。嘉禾，讲个嘉禾，很漂亮哦。来，什么地方？来，你念给他们听。花莲呢、啊？花莲呢、啊？过去都是安尼。是啊，这过去的照片呢、啊？我好像也有另外一张，我有写上那个的照片，下面有一模一样的。来，下一张，好像童话境界哦。来，这是台东。台东，来下一张。有我很多照片啊，这是花莲从上面拍的那个民间的住的地方，好像现在日本的宿舍也短了，赶快一模一样。来，再下一张。这些啊，花莲港台东的主要都市的街上，你看我遐水的车你看，啊，东来花莲港台东主要城市。啊、哦，那种贵格相片骗不了人哈、哦！来，再下一张。我叫我下这下面卡站没有？来下一张，再下一张。就翻到我有那个，这是他们便当那个屏东他们的便当展示会场，他们做日本不能让那日本话真爱吃便当嘛，他把不同菜色的便当放一下做商品展示。来进，好，来下一张。
日本诶、欸，屏东的妇女会，诶、欸，咱即马来讲屏东是乡下地方，无迄阵你看，迄阵屏东的建筑是安尼，啊，迄边女生怎么穿衣服的，就特殊的呢。咱台湾人吼，即马家家愈来愈像难民，衣服都不会穿了，真正诶，就更小诶。你看人迄坐有坐相，站有站相，你看他抱小孩子，小孩子每个都请他个讲好。我即马在讲1920几年、30几年的台湾屏东。啊！啊，现在咱去用教到边个去？我即马看咱台湾查甫人不要穿衫去咧，迄阵弄就特殊呢。下一张，草山呐、啊，阳明山呐、啊，草山呐、啊，温泉、啊。下一张，我这是温泉，这是一个那个黑色温泉那些所在，跟啥？啊，管哪里啊？关子岭的温泉。好，下一张，啊，这是北投的温泉。一阵温泉，啊，那翕片子相片，你看下一张，啊，这是多远我袂记得，这里没有写吗？没有，好，下一张，下一张，我真的，我后来有改了很多照片都写，来，你一直走嘛，你就走到有写的那部分，这应该是金门吗？还是不是金门？澎湖吗？澎湖，来下一张，来，是不是澎湖？偏湖啦，那时候改的起安尼啦。就水啊，一尊平湖啊。日本去昭和10年都盖好了。后来够，后来有安怎？无甲你创啥啦？甲你糟蹋的有啦。来，过来。我总是有写吧？啊，也是没有写。这他小那时候的，那台湾那还得小学的毕业照。你看，以前那时候穿的衣服、鞋子、衣服，还有那种 blouse。看，哎呦，拜托，咱今麦来呢，啊，那时候1920几年穿这样子，啊，你阿做一种情啊呢，啊，你今麦来呢，是啊，各种各样啊，啊，下一张，我待会还可以看更让你震撼的，日本州官民欢迎会，台北大正15年，啊，台上在演戏，哦，来下一张，日本航空的。要做迄条台北机场迄阵，刚有看一个迄间，伫中国看迄间呐，捆工啊，迄款人无呢，像安尼，那时候穿着是这样的，就特殊，还戴这种鸭舌帽，你看，来下一张，荷兰比啊，灯塔啊，那时候他们穿西装打领带了，戴那欧洲式的帽子，1920几年的台湾，来下一张。好来录来录不得手，这是他们到荷兰比的那个郊游，哦，全家带着小朋友开着车子去郊游。咱今晚来讲1920几年的台湾哦，咱今晚来讲1920几年的台湾哦，荷兰比全家出游照片，下一张，哦，这个度假的绿川，哎，这是这张比刚才那张更清楚。哦，从现在开始我就有一些新的照片。来下再下一张，这个是什么？你知道？焦油了，台湾挖到石油了。哦，那时候就有石油的那个提炼的地方，台湾有焦油的这样。这些都没有讲哦，好多石油，多到吓死人。我来讲，你看，不要怀疑，讲师说的话不要怀疑。来下一张，他们去阿里山。那个郊游，你看小孩子穿这样子去阿里山郊游，1920几年、30几年去出去郊游的照片，迄阵都翕相啊呢。啊，咱好再下一张，去阿里山郊游哦，这都是工作这了。好了，看这个日军阿格兰的国造作，下面这一颗一颗是什么？人头啊，迄都出草狼头了，惊死人哈！啊，日本人改工比赛够出草了，所以希望你们就是改变你们的生活。所以那时候有一部分的高沙族人就变成顺，他们就比较顺服日本人的番啊，就回过来攻那些，还继续要被冲完嘞哈。下面都是人头，就叫杰隆浪头。下一个啊，这是那时候的幼稚园他们的那个园游会，老师带着小朋友在跳舞。这一张拍的比较模糊了，你看那时候小朋友还带水壶嘞，伤脑筋，还穿那种短裤、长袜、白袜，穿球鞋，你看看，哎，那你把书，下一张，下一张，
啊，那时候小朋友的画，我那时候也找出来，用蜡笔画的。啊，下一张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哪里？谁讲出来？哎、欸，中山堂是人好的啦，这变成台北工会堂啦。工会堂是这样起的，你知道？咱台北市的人哦，一人交一块，给起起来；一人交一块，起起来。中国人来都给你黑白好名，好像伊起的同款，每一个人叫好中国名。什么堂，什么堂，拢唔是啦，这日本人起的物件啦。什么中国石油，嘛唔是伊的啦。那个手机麻烦关一下，我真的会被手机很大的影响，手机一定要关，我上课一定一有手机我马上停。来下一张，哪里？公卖局，嗯，很漂亮哈。哎呀，下一张。哎，迄阵打来台湾，迄阵惊，那那高沙子甲出闸个头躲开，所以日本军在洗澡旁边都要戒护，请侬可能，洗身躯卖给用台，哦，惊嘛惊死，哦，来。下一张，这里是哪里？那时候上一届都有人讲这是欧洲，不知道哪一个城市。又会出来呗，又会出来哈、哦，我会讲啊、哦，台大医院，好像是欧洲的那个宫廷一样的。哦，台大医院，讲水哈、哦，来下一张。哎，我随便照，来再下一张，随便那些照片哦，来再看这里台北市啊，这是我有没有讲的是哪里？来，你念一下。台中市。台中市。台中呢？你看这款车。来，下一张，念一下哈。那时候是香蕉果，香果，香蕉的那个青果合作社。OK。啊，你看，蕉农是穿什么衫？我的咖饼能穿千多哦，没有那么没有水准。你看他穿西装打领带，哎、欸，他尊重他自己的行业啊。他尊重他自己的行业啊，他是专业的、啊、香蕉出口啊。告狼爹欧北青，对了，爹没有一个人乱穿衣服的，当然基本上像难民一样的，穿的什么衫，徛的什么款，食饭是什么样子，讲话是什么态度，弄唔对啊呢。下一张，我这已经一定有写吧？没有吗？台中桥头。台中桥头，哎。很好，下一张，现在总算找到三线路，三线路在台北市的三线路。下一张，那时候有那个电线杆啊，好，这个很好。来，这是什么棒球队？不是啦，台北市的棒球队，它叫华山小学的棒球队。哎、欸，拜托，你在讲一九二几年、三几年？你哪里看帽子、手套、棒球？我爹往卡在，哎、欸，我干嘛？中国人民来了就可怜，那些棒子是青菜姐姐。木棍呢？什么红叶棒球队可怜到拿木棍去打石头？贵金那是安内，谢谢你中国难民来在搞弄病都安内啦，什么拿棍子打石头？那主要要扣，以前有那么苦吗？台北市的棒球队呢？而且是台北联赛呢，他不是只有一个棒球队，是台北市贵矮国小的怕来怕去呢，真的是落后的流亡难民，搞咱的台湾人冲个撸来撸无水准呢。他在棒球队是安内，那当时跟那边红叶遐可怜。那我要可怜，什么辛苦过来，就胡说八道，让贵杰棒球水准就管了呢。下一张，你看还有学校对齐讲啊，这讲台北市公车，公车啦，你可以坐公车啦，付个钱就可以上车坐公车，排队要上车，我让中国人解的，刚才台北市公车吼，一车上来一顶人来，可能没有人有印象了。刚才想呢，哦，鬼人呢，大家都不排队。你不能坐在一起就输了，排队。中国人来一个教坏的东西，不排队，不排队，用抢的，跟难民被造同款。下一个，人多，真多地方人多也不会这样子啊。日本东京也是人多啊，告底安呢？不要替他们找借口了，中国人真的是不需要替他们找借口。再多一样，台北车站，没读书的就没有教育就是没有教，落后就是落后。你要承认这件事情，中国人就是要承认这件事情。来下一个，
建中的学生呢，派哈，臭不一样。我跟你讲，帝国里面的高中的小孩子就要这个样子，不要每天那里背书包哇，补习班没出息呢，几干的背人家的宣传品背干呢，他下一个。哪一位副主席？哦，是84年前背着归你请，我哪爹呀？这几都一样，看起来有没有吓人嘛？这是博物馆呢，大姐的博物馆，台北车站馆前路行到底就是一间啦。来下一张，我走快一点，吓死人，好像欧洲一样哎。这里是哪里？台北的银座之称的。它叫榕丁，榕丁就是现在的衡阳街啊。哦，榕丁，台北榕丁，1920几年、30几年的时候，来，再来下一张。哎，这边我总有写吧？这张，啊，台东，哦，我刚才跟我们丢话了，台东，台东呢？台东的街上是这个样子呢。我以为台东那时候是没开，在我的印象里面，受中国国民党这种流亡政府的教育，我形容台东是很落后，叫台东贵几钱呢？啊，街道啊，这都街道啊，啊，这上面建筑物啊，多漂亮，一直沿着到海边去啊。台东呢，台东呢，来下一张，多少照片啊？我你别骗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台东，嚯，台东的空拍图。有都市规划的哦，不是让你黑白去的哦，不是什么城郭那里的去哦，台东的空照图，欸，我能拿到空照图，这是日本军方拍的嘛，这个空照他们就到处拍，欸，待会我会去看一部电影哦，是那个发现台湾哦，啊，听说人看的是越看越去哦，本来是那水后来变成用糟蹋到变成哦，下一张，我看这也越来越去，这样，毕业照，那阵呢，穿衫你看女生有样子呢，白色的袜子，白色的鞋子。穿制服就精致，就特殊诶，坐有坐相。台南女中毕业的照片，台南女中，台南女中了。OK， 下一张，多有气质啊！这都一样。台南七，台南市。欸，有几层的楼房子了？1920几年、30几年的照片呢？啊，有先进无？啊，佮路灯呢？路灯遐水呢？咱这边美化秋夕阳，真正给我回掉下一张。来，我看快一点。来，这是总统府，有冇？其实总督府对定港翕落去，迄阵路线规划拢足水。来，后面的建筑都有了，好几栋。日本时代起的啦，总督府啦，水无？来，下一张。这个齁，是那时候。在高沙族的地方盖了很多学校，让小孩子去念书。可是高沙族那时候不满，要抵抗，就跑到幼稚园里面、学校里面去抬妮娜。啊，就有这些小孩子是躲在粪坑里面。啊，后面是日本老师把这几个小孩子藏在粪坑里面，才躲过一劫。那时候好像是牡丹社事件还是什么事件的时候发生的事情。啊，他们是生还者。其中的一些站在这边照了一张照片，你那样给我看到，哦，都有记录照片啊！我就说你要抗什么日啊？抗日那真的是头脑坏掉，敢让人家给你建设到这种地步，你说要抗日，你应该抗中啊！你应该抗的对象是谁啊？不要弄错了，来下一张。哦，这嘛是趣味，伊讲头前这个高沙族的提是日本旗，后来是日本军队，后边是这东西啥？这起来全拢狼头呢？啊，他们出草以后，把人头挂在那个一根一根上面，都是人头，给他洗哈。我现在照片有点跳，下一张。那时候台北市，哎，欸，车站附近，你看多漂亮，好像欧洲的城市一样。对啊，宽敞又漂亮。来下一张，哦，啊，不，再跳，再来，再走。这是什么的空拍图？花莲港上面拍下来。来下一张。啊，这边好像是屏东，对哈，屏东空拍图上面已经有桥了，这种桥了啊。下一张，第8联队那个空军的飞行部队，
下一张，看到飞机哈、哦，哦，来下一张，这是什么？中山桥，后来被我们这个马英九给他拆掉了，就是他破坏古迹哦。你搞降量，你别再破坏我的古迹哦。你搞降量，别再破坏我们的古迹，我们的建筑哦。你都破坏了，你神社给我们破坏了，我们该有的地形地貌你都给我破坏了，都要省了哦。下一张，再下一张，这是那时候，哎，那时候高他组刚开始的学生上课的照片，哦，一步一步教你念书，慢慢进入现代化哦，进入帝国的体系。下一张，糖厂是不是？糖厂嘛哈，哎，下一张。好像现代建筑，这是高雄火车站来对，哦，下一张，都走很快啊。这里是哪里？我有没有写？高雄做水泥工厂。哦，高雄做的水泥工厂，好像现在的照片哦，我觉得很奇怪哦，因为有点时间错字，1920几年、30几年是机关兄弟。来下一张，哎，棒球队又是另外一个棒球队，这不是台北的啦，这好像是高雄的啊，对，高雄的棒球队，全台湾到处都有棒球队啦。配备都是很精良的啦，不需要打石头啦，不要拿树枝打石头啦。下一张，这里是哪里？高雄港哎、欸，我们在讲很早以前的，流亡政府来之前就有这个，就已经是国际级的。是啊，建设的非常好，不可思议的好啊。来下一个，那时候高雄水产试验学校学生同学会开 party。啊，下一张，还、啊、再下一张，一样，那个上课的照片啊。那时候是有一部分的那个高沙族的人愿意来帮日本人就做这件事情，所以他们就给他教他怎么开枪。哦，那后面是那个将军，对不对？带着他指导他怎么开枪。哦，理藩政策的一部分，所以有一些族就已经就转过来了。哦，下一张，这是新公园。台北市新公园的规划，下一个新公园啦、啊，来下一个就是后来的台北车站。你看，光是才几年的时间，又换了重盖台北车站，你看越来越新，比较先进的那种设计法。下一张，这里是哪里？花莲，哦，是花莲。来下一张，我看到是全台湾各个地方啊，这里是哪里？台北市，台北市。来下一张。哦，这个有趣了。那时候有跳舞，日本有很有名的舞蹈家跳，好像是国际标准舞还是什么。1920几年、30几年台北市人是很 fancy 的，那种很时髦的，很跟得上时代的。你看他们穿的衣服，西装，还有那个舞蹈的跳舞的鞋子，哎，穿它是这款的呢。黑准的台北呢，我们真的是没有，不仅没有进步，是退步呢。来下一张，啊，再下一张，这张太不清楚，就是 rugby， 就是建中那个。然后这是有一个陈胆赏，他爸爸在教怎么看病，这个哈、啊，那时候医院的样子。来下一张，快看完了嘛哈，荷兰比再跳再走，这里是铁道的旅馆。好，差不多了，我们时间今天看到这边，我来讲哈，这就是台湾人日本人在台湾的建设。那是台日本帝国台湾人 ，Be proud of yourself， 为你自己感觉骄傲，要这个尊严。虽然我们现在暂时被人家压制掉诶，但是咱有突破机会，绝对得要站起。咱台湾人一定要站起，哦，好好的把握这机会，大家一起来努力。OK， 好。各位同心请起立。今天老卡用餐